该闻一下就好了。对，直接打开闻吧。白茶价格不一样吗？不一样，多少呢888。付钱。点货。小五，你这样没事儿啊。我们反正这3天，那个兄弟们就这样。反正这3天的，我今年618呢，我就不单独开专场了啊。这3天当地的专场，所有的价格不同的茶我都同价卖啊，价格不同的部分我来，就当给你们就当给你们过618了啊。所以这个888对吧，小五？248，一样价。各位白的谁都喝得来的。对，陈皮白茶。白的谁都喝得来的。嗯。包香特甜的。是的。2004，苍台枝啊，点名要求你们买的，开卷考试啊，稍安勿躁啊，对，开卷考试，稍安勿躁，马上啊，马上了，来1号链接，白茶谁都可以买，各位谁都喝得惯。对，陈皮白茶在1号链接已经焖泡上架。煮随意，随便你，也好放，又好存，又好喝，又香又甜，必香必甜的。嗯。哦，阿姨都会去哪带落了？奶奶散步了。1号链接，我锁开。哦，对，最快速度下单。是的。拍不了80秒的速抢，各位。这个白茶包你们喝的欲仙欲死。直接拍不了80秒。100%包各位满意，100%。是的。好，用我6年半接近7年的口碑给各位担保，100%，绝对好喝。回家验货甚至只需要闻香气，各位。嗯。哦，对了，带灯牌的兄弟，我建议是2盒。这个白茶你们应该一时半会儿喝的是停不下来的。对，青梅果香的。嫩湿度，多半是。豆家可以先闻闻香气。闭点。盖碗冲泡就可以了。你看，幸免的小不打喝。最快速度下单，橘。2004，最后15盒。04年的。说过的拍不了80秒的歌。嗯。到不了80秒，对。绝对到不了的。嗯。7盒。就7盒。4盒，4盒自己买，下一位。下一位。继续。很快了，光速直播。嗯。这个上这么少？对呀，茶猪脂肪。控制3个指标领域的深。控制3个指标领域的深。对，大家都知道，紫色的茶里面最好的品种。就是美女的意思，就是说各位应该都知道，紫色的茶。嗯。紫色的茶都是天采地宝。对。然后紫色的茶呢，一般就是用来控制那3个指标的，就3个高。茶足紫黄。这个是那个里面最好的品种。对，最好的品种。没有之一的风评。是的，没有之一的这个。它是把那3个指标控制到一个完美的程度，最适合的程度，叫茶足紫黄。这个的树龄应该是2400。对。茶足紫黄。2400多年的紫茶，兄弟们，中华紫茶王，他们这个点就上了，这个点呢，就拿上来了。125克，打开给各位欣赏一下啊。好的。哎，这不是100克的，125克的，125。哟。这个你们钱包你也 hold 不住，这个我不用劝你也会买的。紫色的，墨紫，你可能要近看才能看到紫色，因为它上面有灯光，颜色会有点深。墨紫，这个粗不粗？这个是最具代表性的。对。哎呀，这里兄弟们啊，欣赏一下，最具代表性的呢。对。粗犷、狂野、飞硕，这个要买的人就多了，因为兄弟们这个好用。而且呢，这个的口味各位就不需要担心，稍微懂点它的都知道，紫茶是最好喝的。生茶。紫茶它只有生茶的。这个只有一种。因为什么呢？野生紫果花香甜，它的口味就可以直接说的。不需爱喝的味道，所有人都爱喝。
像是一种蜂蜜和薰衣草的结合的精华。对。哦，2400多年的紫茶茶主，各位可想而知1公斤要多少钱了吧？就不用猜了啊，1公斤绝对是6位数，具体6位数多少钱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没必要猜了。啊，这个东西推广1包还是1片？1包。1包多少钱399。399。你们天宫1号。